没点它哦。刚刚点没？那大儿子应该开始去了。来。对呀，我大一回。他做什么？你的清够吗？看你没宰的，宰他为汉。不能到处找。啊啊！我喂他吃。啊。好。喂，你看，不是说很滑吗？又摔了一跤吗？哎，这小狗狗，不知道痛的是吧？抱下来，不用到处闻了，没有了。我要到处玩，我要，我裤子能要吗？太激动了，这小狗狗。等一下我，你不摔一跤，你不知道错，我跟你说，肯定要，哎，不摔跤哦。是真的没啦，没啦，嗯。没啦，那个是空袋子的，我要洗洗手。